你难道不想当面告诉我你喜欢我吗？我呢要去管城一趟办点事，你就别担心我了。你这才刚好，怎么去那么远的地方？是不是老吴虐待你啊？哎，没有，就一个医学交流会，跟朋友聊聊天，开开会，见见面，这样。到了，我给你打电话。那你等等我，我这边完事儿了就过去看看你。好好好。我需要一些强效的戒断药物。没问题，这些东西在青山医院很好弄到，不过这种药物会使你的复原过程极为痛苦。我是医生，这我知道。我们不方便见面，我会让曾帆把这些药带给你。这是梁少秋别墅的钥匙，去那里不会有人打扰到你。林浩，你这么骗何星星真的好吗？还有，你体内残留的毒素太多了，这个计划太危险，我不支持。是吗？我觉得你现在比我还危险。嗯？你呢，救了一个女杀手，她呢，把这个交给你，哎，你就完蛋了。不是，这个究竟是什么？你可以用这个要求他做任何一件事。我看他呀，肯定是喜欢你。哎，我警告你啊，你千万别和其他女生交往，不然的话，他肯定会把你剁成肉酱。不过，如果你帮我挺过去，不让何欣欣发现我去哪儿的话，我就告诉你，怎样去当一个女杀手的男朋友啊，自己想想。不是说好了等我的吗？你怎么又说话不算数？之前我们一直在危险中，有些话始终没有机会说出口。现在一切都结束了，我们也安全了。林浩，你难道不想当面告诉我你喜欢我吗？现在你又走了，你打算什么时候说给我听呢？